今天的蛋仔派对乐园地图，我们来到 Spelunky 小镇玩4个项目。第一个是太空梭，也就是跳楼机了。第二个是海盗船。第三个是过山车。第四个是摩天轮。Spelunky 的所有角色现在广场这里排队迎接我们啊！哈哈，这个面子给足了。跳上太空梭，大概有10张椅子围绕着这根大柱子。好，坐上去。坐上去怎么图标消失了呢？无法操作呀。好，那还是要起身一下啊。首先点开始，让它升上去啊，赶紧搭上来。这个机器开始慢慢的爬升了，那可以看到的景色越来越多了呀。可以看到后面的摩天轮，以及海边沙滩的情况，还有这个梦幻的城堡。快到达顶端了，好，准备下降。我要回家！实在是太刺激了。上来要很久，但是下去只要1秒钟，哈哈，所以真的是够惊险刺激的。我们仿佛听到这些乘客发出了尖叫声啊，哈哈。第二个项目，我们来到了海盗船。好，这个时候海盗船已经在开始运行了，我们赶快跳上来。厉害！这个属于是热乘车啊，哈哈，中途进来的。好，这个海盗船摇摇晃晃的，就像一把摆动的大锤子一样啊，在这里往返运动。但是这里的速度并不会太快啊，但是这个速度绝对是可以调的啊，你可以让它摆动的幅度更大，摆动的速度更快。海盗船也是游乐园里面一个非常惊险刺激的项目啊。第三个项目，我们来到了过山车哈，它叫群山探险。啊，这辆就是过山车了，坐下，把扶手降下来，开始发车。这样过山车它会漂移的。看着这个材质是木头做的啊，这木头做的够不够坚固呢？它开始爬坡了，感觉是在丛林里面哈，它没骗你。开始下降了，哇，突然加速啊！玩过山车的精髓呢，在不断的爬坡下坡啊，爬到顶部越来越慢，但是到了顶部下来之后，哇，哗啦一声，所有的人的头发都飘起来了。现在已经回到了起点站啊，本太游玩已经结束了。最后我们来到了摩天轮，乘坐舱来了，开门吧，哈哈，撞了一下头哈，结果没有坐上去。No， 这个动作要快哈，开门然后跳进来，再关门。这摩天轮跟太空梭其实差不多的，如果你要登高来看这些景色呢，这个摩天轮应该是最好的选择了。这个Spelunky小镇真的是太好玩了。本期视频就到这里吧，感谢大家收看，我们再见吧。